你要是现在敢买房，信不信2代人半辈子的积蓄瞬间给你蒸发掉？现在很多小城市的房子，只要你肯接受贷款，就可以零首付，房东可以白送给你，只要你还月供就可以。再等几年买房子，房价会低得超乎你的想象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小区位于静安区，位于中环，那这里是黄金中环啊，可以说交通环境还是挺不错的。我们看到去年有一套房是117平米，那成交价是1528万，就是说均价是13万。那今年我们看，同样是在3、4月份成交了一套房，那价格来到了1300多万，可以说这个降价的幅度是比较大的，因为超过了10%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，我是美玲。2025年，上海楼市正陷入一场空前的寒潮。房价持续下探，跌幅之深远超很多人的心理预期。曾经被视为是黄金资产的房子，如今却成了沉重负担。越来越多业主眼睁睁看着账面财富一夜蒸发几十万，甚至是上百万，不得不忍痛抛售。有人低价出手，有人倒贴，也是难脱身。最近都听说了吧？上海绿城玫瑰园的一套房子，半年的时间啊，一口气降了1000万，从挂牌4500万降到了现在的3890万。小阳春刚刚过去啊，大前天一口气又降了340万，降到了现在的3550万了。上海楼市有的时候真的是太残酷了。而这种情况并非是个案，而是逐渐在上海悄然蔓延的普遍现实。救命！上海这波人要崩了。知道现在多离谱吗？卖房倒贴几十万都还不清房贷，身边好多人直接掉进死坑，收入咔咔降，裁员说来就来，生意更别提，血亏。我在上海做贷款，最近遇到好多资不抵债的客户，前几年咬着牙20%的首付，高利息冲进去，指望着房价涨一波捞一笔，谁能想到现在的房价一路下行，房贷月供根本扛不住，卖了直接血亏几十万上百万。如今上海楼市一片低迷，新房卖不动，二手房市场更是哀鸿一片，业主纷纷割肉离场，普遍亏损30%以上。在这套房子没出来之前，我一直以为这个小区里面的成交单价就是在2万4左右。当我听到这套房子的单价的时候，我差点以为我干到奉贤去了，你知道吧？现在它只需要1万9，1万9是什么概念呢？也就是说，总价2位数95万。你就可以在这个小区拿下一套2房，这个是闵行区啊，周边有地铁5号线，有第5人民医院，还有大凌豪湾体育馆。业主情绪在急剧降温，焦虑与无奈蔓延开来，房贷还在，房价却撑不住了，已经成了很多人的真实写照。一位挂牌卖房的上海业主也讲述了自己的无奈。我的房子挂着卖1个多月了，挂牌价是110万，本来想最低105万成交。就算按105万来算的话，我也是要亏60多万的，就这还卖不出去。今天房产经纪人联系我说，最近看房的人挺多的，但是卖房子的也挺多的。就我那个房子，最近带看了7、8组，而且最近小区成交了一套，成交价是103万，真的是在不断的创历史新低。所以我们的售卖价也是一降再降，就真的挺难的。继续降价卖的话，又很不甘心，越亏越多，但是留着还要还20几年房贷，压力又很大，卖也不是，留也不是，真的太烦人了。类似的情况也出现在杭州，杭州楼市现在行情说是跌入了深水区也是不为过。整个5月眼看就要过完了，可二手房成交量还不到4000套，一手房则是更惨，才2600多套出头，全月才只有那么1、2天勉强出上300套的成交量。成都呢也好不到哪儿去，中介们原本期待火爆行情，如今却成了冰河世纪。成都楼市要崩了吗？5月份都快过去了，二手房成交才1万5出头，新房更惨，才5000多套。5·1小长假期间呢，甚至只卖了220套。中介们盼望的市场爆火的局面直接变成了冰河世纪。喊着房价要高涨的开发商和业主们，好像一拳打在了棉花上，无处释放的力道差点把内伤都给憋出来了。南京楼市情况更为戏剧化。南京的一个楼盘最近算是彻底的火出圈了，现在成为了全国网友们围观的大型的翻车现场。中海在南京的一个楼盘，房价从原来的3万6降到了2万3，1平米降了1万多。你像100平的房子，它都降了100多万。
业主们开始是什么堵门维权，到后来站在了楼顶上以命相逼。维权现场真的是让人看了又揪心又愤怒。开发商最开始是承诺什么暂停销售，可是转头又偷偷的去卖房子。这场闹剧里边没有赢家，只有两群走投无路的人在互相的拉扯。有网友指出，中海地产已经开始在全中国范围内主动降价，比如像中海长安云锦的洋房，早期售价接近290万一套，如今呢，为了清盘，价格已经直降到200万左右。这不是宁敲碎打的小幅让利，而是实打实的70-80万的跌幅，几乎等于一套房要腰斩了。我突然想到了当年买中海长安云锦的那群人，他们掏空了几个家庭的钱包。你说当降价成为明码标价的这个营销手段，一套房子赔个70-80万，你让业主们如何能接受这种心脏上的暴击？另外呢，江苏的张家港房价也顶不住了。全年的卖业主慌了，小区的房价暴跌刷屏，有人一夜之间蒸发几十万，有人含泪抛售，明明是自家住宅，却成了烫手的山芋。曾经掏空的积蓄，如今却缩水。长沙也出现类似的局面。最近，长沙某个楼盘大幅降价的消息，让网友们心里一阵五味杂陈。第一个气愤，真的是掏空了几个荷包买的房子，一朝回到解放前。第二个呢，伤感，开发商要活下去，降价割自己的肉止血。第三点，无奈自己2年前买的房子，现在正儿八经的是亏了一个首付，相信很多人亦是如此。一位购房者更是吐槽自己8年前买的大高层，如今可是赔惨了。在当前中国楼市急剧变化的背景之下，无数购房者正在经历着前所未有的焦虑与无奈。过去那句早买早安心的信条，正在被一波波楼盘降价潮无情的击碎。这个日子真是没法过了。我8年前在张马屯这个地方买的大高层，1.54万不到1.5万，现在你往南看看更好的位置，13000来块钱，什么肉什么菜根本吃不起啊！我的亲呀，只能吃馒头。8年前的馒头还得1.3块嘞，现在只能买块1.2块，馒头涨钱了，房子越建越好了，越来越便宜了。8年了，白白走了8年弯路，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？网友表示，昨天他一个朋友刚买了套新房，位置更好，往东一点点，配套齐全，视野开阔，客厅呢是6米开间，卧室还有270度的落地窗。您猜是多少钱？才13000出头一平。学校也好，交通也方便，现在房子降价简直太厉害了。再看看他这几年工资挣的也不少，但全拿去还房贷了，房子还是越还越跌，真的是赔了时间赔了钱，走了一大圈弯路，越想越心酸。我在安阳的房子被法院拍卖掉，法院把剩下的700块转给我的孙儿，我整个人都是懵的。你没有听说啊？就700块。现在我赔是彻彻底底。2023年的时候啦，我在万达旁边花了125万买一套房子，当时首付是付了30多万，按揭来87万，每个月的月供是5000块钱。去年6月份的时候，因为做生意赔，被迫跟你说断供，没有收入。那时候我才发现，欠银行居然还有85万的本金。2年多的时间啊，我还了将近银行有4百万左右，其中10多万都是利息，本金还不到2万。我断供还半年之后啊，我就被银行起诉了。法院的判决书很快就下来，房子被查封，所有银行账户包括微信、支付宝被冻结，同时还有一大堆费用产生。那为什么现在房地产公司要大幅度调降房价呢？有分析认为，当前开发商拿地的成本已经完全不是以前的水平了，新房价格底线越来越低，存量房的竞争压力只会更大。另外，像老龄化、少子化加速蔓延，购房人群整体在萎缩，未来还有多少人愿意也有能力接盘呢？而另外一方面，收入不稳，裁员频繁，越来越多的人已经不敢轻易背上房贷。与此同时，当前中国的城镇化已经处于较高的水平，居民杠杆率也是直逼发达国家，很多家庭本身就已经是加杠杆加到了极限，根本无力再承担更多的负债。楼市的寒流冰封不只是房价，
而是无数人的信心与未来的期待。在这样的背景之下，或许比等待市场回暖更紧迫的是尽快出台更加精准有力的应对措施，否则房子卖不掉扛不起，最终将变成一代人沉重的负担。注意了啊，将来你那价值千百万的房子说不定300万都难卖出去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据最新的国外机构的预估，在接下来的2到3年中，中国房价可能会进一步下跌，降幅大概在20%到50%之间。你想一下啊，到了2028年左右，现在看似价值高昂的100万房产，或许会贬值到30万，并且还可能无人问津。有博主指出，楼市背后的根本性推动因素其实早已悄悄埋下了伏笔。首先呢，中国的出生率持续走低，年轻人口锐减，直接削弱了楼市最根本的支撑。新增刚需，随着新生人口连年下降，未来真正需要买房的人群正在变得越来越少，供需结构已然发生了深刻的转变。其次就是当代年轻人对婚姻与生育的态度也在发生根本的变化，越来越多的人选择单身或者延迟结婚生育，这也就意味着成家立业买房的传统路径正在被逐渐打破。过去一套房子背后往往是一场婚姻和一个家庭，如今却可能成为一种无人接棒的资产。另外，人口老龄化的加速同样对房地产市场构成长远的压力。老年人口数量越来越多，购房能力和意愿却相对较弱，这些都是影响房地产市场的主要因素。那么还有人分析指出呢，如果房价不断下跌，会有什么样的后果？如果房价下跌，50%的概率可能会发生以下情况：中产阶级直接破产，大量的企业持续倒闭，离婚潮相继爆发，法拍房的数量日益剧增，企业裁员一批接着一批。也有人认为，当前的房地产问题根本不是房价暴跌，而是暴跌之后依然是无人问津。在过去几年，受疫情等多重因素的影响，许多人陷入了困境，曾经富裕的变得拮据，本就不宽裕的更是走向了破产，消费能力整体下滑。与此同时呢，房子的供应却远远超出了需求，现有的住房数量甚至足够全球人口人均分得2-3套。面对这种供需严重失衡的局面，开发商再怎么打出低首付、送车位等促销手段，也难以改变一个事实：房子太多了，而买得起的人却太少了。只要供大于求的格局不变，房价持续下行就是必然的趋势。还有人认为呢，如果房价继续下跌到底，最受冲击的并不是老百姓。其实房价暴跌之后，最惨的就是吃老百姓利息的银行，还有那些高价卖房的开发商们，以及前些年投机倒把的炒房客。那肯定不是我们这帮老百姓啊，我们自己住的房子，无论是它涨100万，还是说它亏50万，都不影响我们住啊，我们也不会卖。对于很多没有买房的家庭来讲，房价当然越低越好，这样大家都能买得起房子，而且还有一些余钱去享受生活，提高一下生活质量。但对于那一批曾在房市高点疯狂扫货的炒房客来说，这次下跌则是致命打击。有房产博主透露，目前圈内多数炒房客都无法全身而退。这一批炒房客大多数都没跑脱。据我所了解，这个炒房圈子里面的98%的炒房客全部都亏进去了，而且他们人均亏损都是几百万。现在他们的状态就是房子在手上又没法卖，像有的在银行贷款都还有400万的，结果房子又只能卖200万，卖掉一套房子都还要倒贴给银行200万。这种房子在他们手上都是5-6套，这下炒房客真的是亏惨了嘛。更有人奉劝大家，要买房一定要谨慎。大家千万别买房子了，房价呢会持续的下跌，过2年房价还会降到2-3千一平，利率呢自己也会下调，甚至利息都不要，这以后的房子送人都没人要。现在呢就是烂尾的时代，断供的时代，好多人哭晕在厕所里。这房子啊本身就一套卖不出去的，买房的数据全是假的，看房的人呢都是花钱请来的托，80一天100一天的，现在劝你买房的人都不是啥好人，赶紧拉黑吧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